杨盘，你可知罪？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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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孟神机，既然见了朕，为何不跪？哼，不过是只大一点的蝼蚁罢了。我本以为经过你父亲的事情，你会学乖一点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不止我父亲，其实还有我爷爷，我杨家穷三代之力。 就是为了这一天，愚蠢！帝王修术法者，死！ 哼！梦神机，世间不需要你这个伪神！ 诸位，屠神，又来，太虚盾越来越不稳定了。
天道封魔剑